因为他不想来。回来去看看你，弄没有我找啥了？什么回来去看看你？什么意思？要让我在面上，就是我一个我管理员说了，上那个上抖音一号就在面上。气球，气球，上个气球吗？你的气球，啥？我的管理员说了，送一个抖音一号，然后我可以在面上。欢迎三清水秀。你不看，不看可以啊。不看最好。谢谢三清水秀关注。见过真人了？你见过我？笑看粉云，你来过吗？来过我们店里吗？
欢迎一二三。是的，你是哪个呀？你找我做过采耳吗？我给你做过吗？谢谢点赞，谢谢小星星。不告诉我，哎，你不要让我洗，不要晚上不要让我洗掉了是吧？宁波，你在宁波做过，谢谢加粉丝团。哎，这话这一说的，小看红妹。见过我怎的小看红妹？你是谁呀？我知道啊，等会儿假如我分食团了呀，等会儿亮了分食，等会儿就假如我分食团了。哎，不告诉我，真是不想让我晚上睡觉了，我要想几晚上，我想这个是谁呀，这个是谁呀，这个是谁呀，要一直想，一直想，一直想，除了傻子宝贝了。哎，难受人。咋这样子呀？你说你那天来的好吧？你看我能不能想起来？你说你啥时候来的？都是你才好。那你咋又来了呀？嗯，我不懂哎，我神秘不了哎，感觉我对别人神秘不了，不是别人对我神秘，我会一直在想，一直在想这个事。给你讲了你就知道了。那你就让我知道知道呗。就不，哎，那你下次来了别找我了。欢迎烟草的味道，大哥你来吧。就不还就不，你还就不，这我说的呀，我什么时候说就不了？我什么时候说了吗？你给我提示一下呗，提醒一下你哪天来了，还是你换名字了？你之前来过，你换名字了？明天找我去，好啊。亮哥，你说下次不点我，不点你，你不告诉我，你下次不要点我了。烟草的味道，耳朵该上药了是吧？那我点别人，那你随便吧，我也不知道。你也不跟我说你是谁谁谁，我给你做过吗？你说我给你做过没有吗？说话说话，那就看你说话说话，看你说话说话不？这今天是不是有人给我充卡了？咦，人家给你充卡了，谁呀？是今天下午刚刚充的吗？谁给你充卡了？不要说你，我也不知道你是哪，我也不知道你是哪个，我咋说你呀、啊？我也不知道你是哪个是你呀、啊？叫我说还想叫我说你，我也说不了呀。充多少我不知道呀，我不知道是不是你充的呀？是不是那个哥胖胖的，是吧？
个子不是说很高，就是有点胖，是不是这个？是不是这个人？是不是他成员？是的。哎，那你认识俺老板呀？他跟俺老板是朋友啊。欢迎快乐自己，从这些，从这些。太巧了吧。嗯，不是那个，从前，不是 W 哈，不是以 W， 是以前，知道了。快乐自己，你好，送多少？送这些，送一二三四。我说，我给他说了一声，不知道他听见没有？从2000送。他没有充，明天你可以充啊。开了自己，你好啊，晚上好，吃了饭了吗？啊，那你亏了，你充多少呀？嗯，过了追梦的年纪，欢迎送两个。不是送两个，绿叶，欢迎绿叶。小看风云，你是哪个呀？你给我说说你咋又来了？迷情，欢迎绿叶迷情。我认识你老板。哦，好吧。那也太巧了。你刷到我抖音，然后老板都没刷到过我抖音。有缘分，对呀、啊，一刷到就是缘分。你现在是我的帮一大哥，仔细一下。在这停留，多停留一下，别给其他人说我的抖音。没有，我给其他人说，他也不知道是你呀、啊。他也不知道是你啊，他也不知道你这个人呀、啊。欢迎死大胆。就说不认识。你是不是意思是不是说不要给老板说，是吧？我有点，我太实在了，有时候别人说话不明白，所以聪明。那你奖励奖励我吧，奖励我一个，奖励我一下，为我的聪明奖励奖励我。谢谢谢谢谢谢小星星，奖励我，用小星星奖励我了吗？啊，谢谢。
一所小型营，父狗拔到一百吊齿猪猪，谢谢小星星。就剩三个人了，开心超市。你没去过？如果跑车上叫上你，那你这个哥你去过呀？怎么？那你去过？你去过呀？又想去天虹了。演超的味道，就剩你一个了。一来就跟我打 P， 你要跟我打 PK 啊？对啊。这在哪里啊？小区楼下。你在哪里？在小区楼下啊，安宁啊。不是啊，怎么没有回家？在外面啊？对啊，在外面走一下，吃饱一会儿走。在你们家跟前啊？对啊，我家还在后面这里，看到没有？我家在后面这里，看到没有？我耳朵旁边这个。那栋楼。啊，在多少层？18层。全，这个全你来了。今天下午来，他要让我摘面纱。这个全。摘面纱也不是不可以啊，上个抖音一号不就给他摘了呗？刷个抖音一号。对呀、啊。他应该不是刷礼物的人，他没刷过礼物，他的级别才是5级。啊、刷一个抖音一号你就摘给他看呗，而且还奖励你，把你的微信奖励给他不就得了呗？他不是刷礼物的人，他的级别才是5级。不刷礼物那到哪里都想白嫖怎么行啊？就谁给他看了、啊？是我都不给哦。你啥时候刷个抖音号？等我有钱了再刷。你刷个抖音号，我也摘了给你看。等我哪天发财了，我再刷。你哪天发财了？给别人刷了那么多，也不多啊，就几万块钱而已啊。是啊，几万块钱而已也不多。嗯。啊？几万块钱而已还不多，对你们这些有钱人来说就是小菜一碟儿。下压马路了。看到没？压马路找个伴儿呀，一个人没意思呀。有，在前面走的。要不你过来陪我？你现在你再陪我压不就得了吗？你说有前面是谁呀？男的，邻居。
怎么都没有车啊？谁在你那边啊？谁在你那边？没有啊。车来了，谁说没车？还有50秒，我这一个人也没有，我一个人只要看到咱们杀的，我一个人也没有，是吗？你那边有人给我关注关注我，这边2000人，给我点关注呀，2000人。我刚才我下午你刚下的时候我就忘了跟你说了，47啥？没有47，去对面看一下。谁去对面看一下？我叫我这里，我叫我老板，我叫我老板去。47去关注对面一下，他那店里全是这种的。没有人来。我回个微信，你稍等一下，我回个微信。17，你来了，你不说话。谢谢点赞。我小星星、啊。这个47在你那边吗？17。啊？17啊，哪是47？47。17。十。我这四。没有，有17。好吧。17。好吧。没有47，没有四，十四，十四。不要考验我说这个，我是前后音不分。绕口令是吧？不是，这个前后音我不分，带喝跟不带喝，说不上。也是哈，哇！我出来找了，我怎么等不到人了？找不到人了。对。小度。爱美的人。什么爱美的人？去啊！怎么你跟我连线一个人都没了？你那边一个人都没有吗？对呀、啊，零的。哦，那我下麦，我过去你那边吧。啊，薯片来了！啊，薯片，你看到我下了，然后我过去那边。啊，薯片，你看到李德社了吗？啊、这个李德社。
薯片儿怎么看到了？好，嗯，这个就是李德胜，你在吃饭，好吧？拜拜，拜拜。谁在问啊？薯片。拜拜。薯片，薯片，我的薯片管理员。哦，薯片。嗯，看到你了。好。那我下麦了，拜拜。拜拜。吃的啥饭，薯片？欢迎回忆。什么歌曲好听呀？薯片有没有好听的歌推荐两首？我放放音乐。一个人开车太累，耽误嫁给他。这个守不过来，在直播间好像放不了，守不到。你一个人开多长时间？哎，这个歌守不到。两个小时，那么远吗？走国立城就那么远吗？四七，欢迎四七。刚才李德社说是你吗？李德社是不是在说你啊？还来看你，好的。下一首哈，下一首《漂洋过海来看你》我加点，嗯。李德胜，刚才有个四七从千岁，是吧？从千岁四七号，四七井号是他吗？是你刚说那个人吗？他来看了一下走了，还没说话，飘一下走了，飘一下跑了。这段时间就一个半小时，现在等我讲也得一个多小时。哇，这么远的吗？安雅丽，欢迎安丽走哭，这首歌也没那远，你说的话也得四个小时，这么远呀、啊？哎，听到我讲话吗？哦，这个我不用接的吗？我不用接就上来了你？因为我是管理啊。哦，管理你管理我不用接的。管理可以邀请自己的啊，也可以帮你接啊。啊，好吧。这在哪里呀、啊？我刚才啊。你这在车里吗？
没有没有，我在街上。啊，二十岁了，出来散步一下而已。二十岁了还没去过星巴克。二十岁还没去过星巴克，没事没事，我29岁才第一次吃星巴克。这个有一个那个抖音名字叫二十岁了还没去过星巴克，那我看到了，那我现在这么大我也没有去过星巴克了。我第一次去我还是29岁还是28岁我忘了。那我也没去过，他这么大。贼贵贼贵，反正就一块蛋糕一杯奶茶去了72块钱。那是不是很贵啊？不知道呀，我又没去过。我也没去过，我哪知道？欢迎八八。谢谢点赞，全全你来了。耳朵疼得很，戴耳机。你刚怎么掉了？欢迎我老公来了。哎呀，这个名字起得太好了。谢谢爸爸点赞。你上来就送小心心，我也给你送个小心心。耳朵不能塞得太紧，真的。对呀、啊，我一会儿拿掉了，一会儿拿掉了，而且就放到边上，我也没往里面塞，就没往里面塞进去，就在边上一点点。我也挺想听歌曲啊，谢谢玫瑰花。我的直播间就是小星星玫瑰花。我没有见过大的礼物，谢谢棒棒糖大啤酒。我你看到大啤酒我想喝酒了嘞。你的事你怕你的榜一大哥被人抢跑了吗？啊，这是啥呀？抖音，这不是抖音一号吧？抖音一号送4个吗？这是不是吧？你看你的榜一大哥被人占掉吗？你开车戴的蓝牙耳机，戴蓝牙耳机像这种还好，它不耳朵不疼。但是我这种耳朵就疼的不行、啊，那种这样子的，但这样子的会不会我耳朵也不得劲？我看见别人给你送的眼镜了，没有啊？谁给我送眼镜？今天这会儿没人送眼镜啊？送眼镜我不愿意戴，送眼镜不好看。然后刚想起来一首歌，一说话又忘记了。
那首歌曲叫啥来着？下午。啊，就这个李德社送的眼镜，他说，走，他说两个人一起送两个，对，就是说两个人站到这儿，然后送两个好看。就送一个，谢谢小星星。我刚想起来一首歌叫啥来着，打岔忘了。阳光总在风雨后，欢迎你哦。那一首歌是啥来着？主藏乐，方浩旭。眉毛纹的是真好看，我画的，我的眉毛现在是我自己画的。欢迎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家人，我给别人问的也好看，你要不要问？给你玩一个吧。哪里人？走口嘞，走口花样嘞。走口花样的，你是哪里呀？我看你在上面显示的温州，往事不再提。你是温州的吗？还是你在温州？那好的，要钱不？要呀，肯定要啊！你在浙江，那我不能白忙活呀，肯定要收钱呀。谢谢加入我的粉丝团，灯牌亮的粉丝灯牌。那我手工也贵呀，免费的才香。不是，他是要说，他是说刚说纹眉的事，我说跟他纹一个，他问我要钱不，我说那纹眉毛那是我的技术，我的手艺呀，那肯定要钱呀，对不对？免费的，免费的，免费的香，免费的，但是不好看，不要钱的东西你敢做吗？不要钱的东西谁敢做呀？眉毛这个东西是，眉毛是五官之首，要好好做呢，好好设计，它不是开玩笑的。眉毛做好了，人一下立马变一个人。我的名字，你看我的抖音名就是文秀采耳，文秀采耳师，我会采耳呀，因为我这个我是没有才艺，我只有手艺，我会做文秀，我会采耳，我会做皮肤管理，还有做按摩，都是老乡。那个泉他好像。他在浙江，他是老乡吗？他是不是老乡？那
那为什么不动起来？动起来是什么意思？怎么不动起来？为什么不动起来？什么不动起来吗？你说采耳吗？采耳客户来了也不能直播呀。采耳的时候客户来了不能在这直播着然后去采耳呀，那样不行吗？不用给顾客干活吗？要做呀，肯定要做。我今天下午忙了一下午呢，就是刚吃完饭，这会儿人们都在吃饭，吃完饭肯定要有的过来可以休息一下，做个采耳。我一般不拍给顾客做的时候的视频，就是会发一个。看你脸萌，挺好奇的。刚说吗？刷个抖音一号，要有医药费的。刷个抖音一号，我可以给你看看。这么难吗？对呀、啊，不是美女，不用好奇了，就怕栽了，怕你吓跑了，被你把你吓跑了，然后你再也不来我直播间了。你都没有关注我。关注啦，好吧。你要是关注了，我一看你都会让我提醒我回关你。现在你就不是回关的状态，你都没有关注我。你是哪里的？你是浙江的吗？还是老家河南的？跟你说了半天普通话。如果是老乡的话就尴尬了，跟你说了半天普通话。浙江的？浙江哪里呀、啊？不用尴尬。就是温州，好吧。温州是个好地方呀。我去了浙江，我今年去了台州。浙江走到宁波、台州、温岭，也许你在这面纱人会多点，不会多。我在这面纱人就更少，肯定会更少。欢迎一二三，我的那些小不点欢迎你。
你给我送个，刚刚说了送个抖音一号，我就在面上。还好，明天附近要变天了，就很冷了。今天还好，不是说特别冷，过两天就冷了，一下下降十多度，然后要零下了。马上到零下了。是我们好几个人吗？他们在里面，他们在那边坐着，在那坐，一个在楼上，有的在楼上忙着呢。你在干嘛？吃饭吗？还是一个人在休息啊？还是在上班？是，好，去吧。再等会儿来看吧。老板，我不是老板呀，我哪是老板？给我点时间，忘记。你是哪里？你在新疆阿克苏吗？是不是好友啊？你是不是认识我？我要躺着一会儿。你是谁呀？给我点时间，让我忘记你。
给我点时间，忘记你咋不说话了。好呀，什么时候来都可以呀，随时欢迎。随时欢迎来我这边做采耳。你在阿克书吗？还是在哪里啊？那店在哪？店在河南周口淮阳。你是在哪里？你是不是在阿克书？你还是在河南？你在阿克新疆吗？在阿克书还没回来？你要跟我打 PK 吗？不留了，跟你连一把。一个人都没有吧？一个人没有，什么情况？没事儿，可以玩一下。对吧？今天输了一晚上了。输了一晚上了，那你在我这肯定会赢。赢是赢不了，也没得钱。你开播就是一直跟打 PK 吗？也不是聊会天嘛，没条件怎么打 PK？ 打就是一直在输。你还没条件吗？你是没在店里？在呀、啊，我不在店里，我不上班的情况下，我不会开播，所以我上班的时候会开播。业余时间还能聊会天。嗯，我不上班的话就是不上班就自己生活了嘛，上班的话带面纱直播，不上班就是不会开播。还不让人看哦？对啊，长得你多漂亮，让我看一眼。我的管理员跟我说了，刷抖音一号我会带面纱。哼哼哼，来个大哥给你刷一下。你对面来个大哥给我刷一个，给我个医药费我就摘了。来个惩罚，来个惩罚，你就是我在面杀，然后对面来个抖音号安慰我一下，给我个医药费抖音号，然后我再面杀。零一号，我连个跑车我都没见过。零一号呢？哎呀，真是太难。我也最多见的就是小星星啤酒，这粉丝灯牌，谢谢三水哥，烧烤哥。嗯。看。我要来个抖音一号，我的新人任务就做完了。你是每天都在开播啊？嗯，差不多吧，就是上来玩。啊，我是，就是那个啥，有一点时间就播了，然后来了客户就下播了，就这样的，没有藏。客户把手机放一边嘛，那不行，就日常可以。
不可以啊，那样不行。但客户在做着采耳，做着项目，怎么去直播呀？嗯，哎呀，是吗？不合适。嗯、对呀、啊，苗哥，呀，我还没叫呢，都跑了都。一看我 PK 都吓跑了吗？一看你，他们都想看你脸，你不摘面纱。没有，都是我的那个粉丝，都是我的粉丝，他。你开了多久了、嗯、啊或者你开播了一共多久了？你说今天吗？还是从一开始开播？就是从开始的到现在。嗯，我看看，前面九月份开播就是哪一天开了一次，然后十月份，从十月份开播比较勤一些，有时候每天都会开，有时候隔一天一开，这样的，前面没有开过。我不像你们这样，就专业要把抖音做直播做起来，我就是业余的，等于说。我也是业余的，因为没事干就上来玩会儿。那咋做起来是太难了，咋做起来？咋做起来？怎么做？就是我就想纳闷，就是他们做起来了有啥用？做起来有啥用？做起来带货呀，挣钱。哦，他们也可能是为了带货吧。对呀。刚开始就往里拿钱。嗯。我前天我都刚开播都是用红包福袋砸起来的，顶人气。你自己砸的？对哦。我没有。也没个大姐能看穿我的逞强。我没有。那是我的懦弱了。马上要顶不起了，哎，咋了？结束了。我看你是有才艺的人，唱首歌吧，唱个拿手的就好。一票一张，我唱，赶紧别唱了。不是，我没看时间，我真的没看时间，我要看时间。不是惩罚，就是连线吧，好比连个线，然后就想听歌了，就想听你唱首歌。听歌，来给你唱，反正没人。对呀、啊。你说不定你唱歌就来人了嘞，九点以后吧。你现在在哪呢？在上班呀。哦啥？我说我们这边一个，让我出去玩。你想听啥？哦，那个女孩。你拿手的。那女孩我还没学会呢。你拿手的就好。混烂，个伴奏。嗯。我觉得这几天特别想听别人唱歌。我知道，哎，我错了。那广子我也糊弄的烂吗？你真是。十年以后，爱过你，丢掉你是错的。时间马上到了。没事，到了就到了呗。你还忙？不忙。哎呀，聊会天，我也挺无聊的。你找伴奏，别慌，你别慌。你要唱啥，大哥？拜拜。我给你唱个那个啥吧。再见，只是陌生人。好。不逗了，这个伴。录一下，鼓掌欢迎。谢谢大家。爱过你，就当你是错的人。有些错，我们都要负责任。是否我爱了不该的人？其实我想要的并不完美。
爱过你，只想我坦诚承认。有些错我们不用去争论，不能踢，我想听歌呢。也许我错过，我想听歌。幸福的时分，这座城多了个伤心的人。我们爱的难舍难分。哎，够了，操不了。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爸，你踢这边不行，不踢，谁也不踢，可以，挺好的。对了，我嗓子主要是不好，挺好的，挺好的。哎，要对自己，要对自己有信心。我挺有信心的，就是一唱歌他们就跑。不是，我现在主要是嗓子不怎么好。哎呦，那不是谁吗？你还声卡啥都买的全全的吗？哎，就是最基本的那种。我啥都没有，就一个手机。我说你，就是你用声卡，就是你不合适，就是时间多点还行，是不是？对。哎呀，先走了，你慢慢玩。好，拜拜。嗯，拜拜。我想躺着一会儿，我手机可不可以放一边？把手机先放一边。还没下班。我把手机先放一边，行不行？我要睡一会儿。要不然我直播着睡觉吧。
欢迎回忆，欢迎张哥。怎么会掉下来呢？只有顺时掉下来，我不会掉下来。单亲妈妈，欢迎你。把手机搁着了。只有你，你来吧，我要快把手机放到手机。我要休息一下。我把手机放到这儿休息一下。12点，你来了，来哪了？来我们店里了吗？你到我们店了吗？好吧，你说人呢？来了，我以为你来我们店里了，没有。那你说来了啥意思？那你们在这聊吧。来，那个老姨给我照顾一下直播间。就人来了，给我再说一下。来了人说一下，
主播休息一会儿。怕啥呀？彩儿还怕？怕痒？领先主演，欢迎你。怕什么呀？那好吧。那好吧，你怕痒没办法，我也没办法。薯片，薯片，你忙完了吗？我想把手机放到这儿，然后我休息一下，你帮我照顾一下直播间，十多分钟。薯片走了。我就放着嗯，没事。好了。
想休息一下，休息不上。文秀机有推荐吗？文秀机，你是做什么的？文秀哪有文秀？文秀哪有机子呀？文秀都是手工呀。文秀手工文秀啊，没有文秀机呀。今天下班，我每天都有下班啊，自动的。看到你们来了呀，就不休息了。嗯。自动的笔，不是自动的笔吧？你是说做美瞳线的笔吗？还是做眉毛的笔？还是做唇的？半抛机还是全抛机？半抛的还全抛的？就说你睡不着。他没有，你星星可以过夜吗？不可以啊，可以过夜。你要过来吗？眼睛不痛吗？痛。哎，佳佳，我的直播间还在楼上吗？好。啊，好，再见，姑娘。我这有一个。不知道买哪一种，半永久的，那个小妮子呀，你可以关注我，等一下下播之后给你私信。不能休息不去，我们可以休息，但是过夜。我们要下班呀！谢谢关注。山水哥，你在干哈？能休息不能过夜，明白不？推荐一个性价比高的呗，小仙女，可以呀、啊。等下下播之后，那晚一会儿吧，我这边忙完了，下播之后我这边很忙的哈，休息一夜不行吗？在家看完写作业，我们这边还没有在我们店里过夜的人，刚哥，欢迎刚哥，还没有说可以过夜，没有，好的，别忘了，一定，我给你私信，你是在哪里做纹绣啊，小妮子呀？你在哪里做的？不方便，对，山水哥，谢谢你。在湖南，哦，不谢不谢，李德胜你来了，哎呀，我说睡一下呢，休息一会儿呢，也没休息上，感觉一点力气都没有。三个人。好，你去忙了，走了，小仙女。好，去忙吧。谢谢谢谢，哪是小仙女，老顾客了吗？你是老顾客吗？你来过我们店里吗？
嗯，好困啊。我不是说，我是说榜一。哦，对，李德社是老顾客榜一，他是我的老粉丝，忠实粉丝，凡凡坚强，欢迎你。几点上班的？我是12点上班，然后昨天晚上没睡好，所以感觉特别累。嗯，没精神。你看你后面是啥？后面是啥？后面啥也没有啊。嗯，老去掉粉丝，后面是墙。山水哥，你太好玩了。你要火的？啊？你要火的？我的吗？来了，这是。来，我叫火的。嗯。等下要来客户了，我这没精神的样。哎，谁是？哦，如果我说你后面有个人，你是不是就清醒了？不清醒，是送个礼物伴我一下，可以能清醒。休息五分钟，我刚刚本来想休息的，但一下听到他们回来了。他们一回来我就睡不上了，休息不上了。他们一回来就特别吵。嗯，小心心提不起来神儿。榜一大哥，你送个礼物跟我提下神儿。玫瑰花。我等一下就下播了，老姨取回家吧。他跟你一样，三岁哥，他还娶啊？不能重婚啊！怎么不愿意？那你每天播多大会儿？播不多的，时间不定，时间定不下来，不好定。我是来客户，我就下播了，等一下就下播了。你看你吧，榜一取回家，榜一也有，榜一也有吧？李德社，李德社，咋不说话？嗯。怎么发给你了呀？那放倒吗？啊，那风又来了吗？又来了。啊！又带个女人，那个女人吗？那你老婆会打我。没事儿，主播不打你就可以。李德社正忙啥不说话？少说话。在外面散步，拆红包！我等一下下播了，你拆红包。你们先玩着，我去看看我家娃，去吧。
我回个信息哈。等一下来客户了，等一下要来客户，要下播了，我也不想下。来客户了咋办呀？我刚回个信息，对，客户来了，我再下播。来了下播。好困啊。子不才耳，不行。采耳的时候不能直播。这不是朋友，是客户。好累好累好累，我去采的时候要求全程直播，可以啊，你来呀、你来了，欢迎，好一听听生活，点个关注哦，没点关注点个关注，李德胜你来也给你全程直播，可以吗？好啊，朱老师等我一下。到时候第一时间通知你。你俩可以私聊去了，不用艾特。艾特啥呀还？你们有听到我放的音乐吗？差一小时，起码多给你半小时。那多给半小时，你要多付半个小时的。手工吗？听不见，没声音。采的好了，现唱一首。李德胜说：“采耳一小时，你起码多给我半小时。那多的半小时，你要。”多付半个小时的手工吗？
我要下播了，客户来了。这么早一会儿我走，一会儿再播。谢谢。这是不是蒙面杀手？蒙面吗？蒙面吧。我是采耳师，戴的是采耳师面纱，不是蒙面。没点关注可以点个关注哦。缘尽天涯，欢迎缘尽天涯幻想师。嗯，李德胜，你笑啥？温柔说。什么杀手？榜一大哥不同意的，哦，榜一大哥也同意，就是送个抖音一号，我就把面纱摘了，就可以看我的脸。他不关注，他走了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去。嗯，三个人啊。
我以为两个人来了。下一个。